位朋友大家好，我是梅朵。今天是本课程的第12讲，我们的课确实是越来越接近尾声了。细心的朋友会发现我们前面的课程呢都是围绕着怎么能睡着来讲的，而后面这几节课呢我们是围绕着怎么能睡好来讲的。今天我们来聊一聊健康睡眠的睡姿这个话题。根据我们的睡姿来看大致可以分为以下7类，我将结合每个类型的睡姿，为大家梳理一下各种睡姿对健康的益处或者害处，也告诉大家调整的方法。第一类最常见的睡姿呢，就是仰卧了。据调查60%以上的人都是采取仰卧的姿势来睡觉的。这种姿势的好处呢，是不压迫心脏、肺和胃部等等内脏器官，也有利于血液循环。它可以较好的让我们的身体得到舒展和放松。当然了，对于严重打呼噜和腰疼的朋友来说呢，仰卧呢也的确存在有一些弊端。例如，仰卧的时候，因为我们的肌肉更放松，那舌根就会更加的后坠。舌根后坠明显了以后呢，气流的阻滞就会加重打呼噜。长期打呼噜呢，也会引起睡眠中的脑缺氧造成头晕脑胀。长时间这样呢，也容易引发高血压。对于腰疼的朋友来说仰睡时可能腰部的支撑力就不够充分。那这时呢，你可以在腰下面垫一个薄薄的小枕头或者是腰垫，起到一个更好的承托我们的腰椎和腰肌的作用。当然了，结合我们前面那一讲讲过的寝具的选择那一课内容呢，你也需要检查一下您的床垫是否合适。第2类睡姿呢是侧卧，也是大家惯常采取的一种睡姿。不管是仰卧还是侧卧，总之我们一晚上不可能保持同一个姿势睡着不动，对吧？所以我们都会变换姿势。那大多数人呢，都是在仰卧和侧卧之间切换的。侧卧呢，又分为右侧卧和左侧卧，而且我们普遍认为右侧卧不会压迫到心脏，也更有利于胃部食物的消化，所以呢，更有益于健康。相对来说左侧卧呢，可能会对心脏产生一定的压力，也不太利于胃部食物的消化，所以呢，就有专家提出左侧卧不如右侧卧。但是对于孕妇这个特殊的群体来说，我们是提倡孕妇左侧卧的，因为随着孕期胎儿的发育，子宫会逐渐的增大，尤其是到了孕晚期，子宫呢会偏向于向右旋转。那孕妇左侧卧呢，可以减少子宫右旋的程度，减轻增大了的子宫对子宫动脉和下腔静脉的压迫，这样呢就能够保证血管里的血流量，为胎儿提供更多的养分。第3种睡姿是趴睡。对于趴着睡，我们普遍的认知是它是不健康的睡姿。趴睡呢，不但会挤压到心肺和肠胃，造成呼吸不畅，还会扭曲颈椎，也无法对我们的脊椎起到很好的一个支撑作用。而且长期趴睡也会影响我们面部的轮廓，造成两边脸蛋的不对称。可是呢，有些人已经养成了这样的睡眠习惯了，那怎么办呢？那作为一种补偿，或者就说权宜之计吧，可以在腹部下面加一个薄薄的垫子，承托起腰椎，以使我们腰椎呢不至于过度的下陷，造成损伤。但是呢，近年来也有人对趴睡持有不同的意见。你比方说日本就有学者认为趴睡才有助于健康，是谁规定了人必须仰卧呀？他们认为趴睡可以防止打呼噜、呼吸暂停综合征，以及睡眠中误吸入一些危险的物质等等。当然呢，我们也知道专家们各有各的说法，那我们还是采取因人而异的原则，看哪种自己最舒适。第4种睡姿是仰卧
并双手上举。这种睡姿呢，有一个非常显著的危害，就是天冷的时候非常容易造成着凉，而且长时间的手臂上举也容易带来肩膀和颈部肌肉的紧张紧绷状态。这类睡姿的朋友呢，罹患肩周炎和风湿性关节炎的几率可以说是大大的增加了。同时由于这种睡姿会造成身体过度的伸展，那就无法达到睡眠当中让自己获得充分放松的状态。所以采取这类睡姿的朋友，大部分睡眠质量都不太高。假如非要采取这种睡姿的朋友呢，你也可以自制或者是网购一个保暖的护肩，在天凉睡觉的时候呢，穿上它，以防着凉。第5种睡姿呢，叫枕手睡。顾名思义，就是枕着自己的手臂入睡。无论是仰卧枕手还是侧卧枕手，都会压迫到我们手臂的血管和神经，造成血液循环的不畅。我读书时呢，同宿舍的小姐妹就习惯于枕着手睡。我那个时候呢，还曾经好奇地问过她，你压着手睡觉真的舒服吗？她说，这样睡好像有一个胳膊抱着自己，我倒感觉更踏实呢。后来我回想起她的话，我觉得应该是这样的睡姿可能更能让她有安全感，满足了她心中对安全和依恋的需求。但是这样的睡姿呢，的确容易造成手臂的麻木和肿胀，甚至有报道说，这样的睡姿因为压迫神经，可能会造成身体偏瘫，有这样的风险。所以需要引起足够的重视，尽量的去调整我们的睡姿。相较于趴着睡来说呢，枕手睡这个习惯相对的容易纠正一些。第6种睡姿叫压肩睡。从身体的倾斜程度来说呢，压肩睡是介于侧卧和趴睡之间的状态，比侧卧的身体更为前倾和下压，以至于将上身的重量过度的聚焦于一侧的肩膀部位。这种睡姿不但压迫心脏和肺部，也更会对肩部造成损伤，不但使肩部的血液循环不畅，还会由于过度的挤压了肩关节和肩膀的肌肉，使其过度承重。那长此以往呢，就会使肩部劳损，胳膊的活动呢受限。纠正这种睡姿时呢，可以侧身，并且在胸腹部的前方放置枕头来支撑我们的身体，避免身体过度的前倾和下压。第7种睡姿呢，是蜷缩成一团。这种睡姿就好像婴儿在妈妈肚子里的感觉。一般来说，采取这种睡姿的人呢，可能是比较缺乏安全感的。从性格上来看呢，可能也普遍的会偏内向一点。当然也不是所有这种睡姿的人都是这样的，我们只是从大概率上来说的。这种睡姿的缺点呢，是因为身体的蜷缩会挤压到肺部和胃部，造成呼吸不畅、消化不良。而且这种睡姿实际上反倒会令我们的背部肌肉一直处于拉伸状态，使我们的身体呢不能充分放松，这样就会造成休息质量大为降低。对于这种睡姿的调整呢，其实比较好调整。我们也可以在胸腹前面放置一个枕头，或者你也可以抱着一个毛绒玩具，大一点的，利用这些媒介来拉开胸腹之间的距离，让自己慢慢的适应新的睡姿。综合以上7种睡姿的优缺点，我们最提倡的健康的睡姿是右侧卧位，让我们的右腿呢自然的伸展，左腿自然弯曲，右手放在右耳的前方，但是不要压迫到我们的右手那左手呢，你可以放在腹部前方，或者是床上的某个位置。整个睡姿呢，以舒适、放松、自然为最佳状态。最后，我再补充一个很贴心的小贴士。前面我们对于睡眠时可能出现的颈肩受寒腰背疼都给出了解决的建议。但是实际上
大家在睡眠中最容易出现的不适的症状却是落枕，而且不论我们采取哪种睡姿都可能会造成颈部肌肉的一个过度的牵拉和紧张，引起落枕。那落枕不但让我们的头部、颈部运动受限，还会因为我们颈部肌肉的这个酸疼感让我们陷入长时间的不适，真的很令人心烦。今天我教给大家一个缓解落枕的小妙招。首先是限制活动，不要勉强屈伸和旋转颈部，以不引发或者加重脖子的疼痛为准。第二呢是局部热敷，用热毛巾或者是热水袋等等对疼痛的部位进行热敷，这样做呢可以改善局部的血液循环，放松紧张的肌肉，从而减轻疼痛。那如果疼痛较重呢，可以按照药物的说明书服用芬必得呀，或者是在皮肤表面涂抹扶他林药膏等等。第三呢是适当的按摩，可以起到放松肌肉的作用，但是没有章法的乱按，甚至是强掰和强迫的旋转头颈部呢，是绝对不可取的。尤其是年龄较大的落枕者不推荐选择按摩治疗。好，今天的课程呢不长，所以请大家记住，你的身体越放松越舒适，你就睡得越好越健康。梅朵衷心的祝福每个听众朋友都拥有健康的身体和幸福的生活。好，今天的课程就到这里，要跟大家说声再见了。